朋友们好，今天我们用香菇做一道家常美食，做法很简单，所用的食材都是常见的，香菇、青椒、青椒切小块，胡萝卜，胡萝卜切成那个菱形片，切好备用。这个香菇要焯一下水，主要是为了去除这个菌类的异味。我们现在开始煎两个鸡蛋，煎成荷包蛋，两面煎金黄之后，我们再用刀切成小块。这是葱姜蒜，把葱姜蒜炒香，然后下入这个香菇先炒，翻炒均匀之后，我们再下入这个胡萝卜和青椒，再加入盐、生抽、老抽，别的材料就不用放了。把胡萝卜炒至断生，再放入鸡蛋，简单翻炒均匀，即可出锅了。喜欢的朋友点赞转发支持鼓励一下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